新闻大白话可以正式加入会员了，可以观看不定期的独家影片花絮，还有神秘小礼物不定期抽奖的优先资格。再一次邀请您加入我们的会员。朋友们午安，感谢您准时收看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翟轩，马上来欢迎一下这个阶段加入我们讨论的来宾，北京清华大学法学博士郑源哥，马上手机就响了、对不起啊，这个主持人好，大家好，好，然后还有前立委李俊毅，手机没有关哦，这个我很乖，我都关了，我是俊毅兄学习跟笑话，很抱歉，太多人要找郑源哥访问，来再来欢迎我们的资深媒体人有志哥，我没有人缘，都没有响，没有你关静音了。被他们两个吃豆腐吃到满脸通红。好，我们首先来看一下这个陈时中啊，陈时中现在他讲说自己的这个十二号啊，恐怕是天注定哦，天选之人啊。他说，因为一一二六投票日啊，代表了什么呢？他说，数学算一算，一乘一乘以二乘以六等于是十二，所以一一二六要投十二号，就是天选之号啊。人家想说，怎么突然算起数学了？那为什么不是加法呢？一加一加二加六等于十啊？这网友也是跟他这个是动真格的了，何必呢？他反正就是在乱讲话，你还真的在那边跟他讲啊？所以这个陈时中等于说，现在已经网友们啊就觉得你一直在胡扯了，就想要刁你两句。那再来，他又讲说他现在开始推一个温暖的市政哦，他说他的选举策略是用政见打动人心，跟大家挖钢筋，建立温暖的市政。人家想说，哎，这一套是要学陈其迈吗？暖男就是暖吗？暖男人设想学陈其迈学得来吗？问题是哦，陈时中你偏偏之前让大家的仇恨印象就是这么的深刻啊！我们来看看。好，没关系，我们继续哈。也没有说把谁揍了一顿呐哈，但是我觉得有痛的人跟我讲。有痛跟他讲，然后有说，哎，怎么现在，哎，真想不到有那么多人可以批评我啊！所以现在陈时中恐怕对于自己为什么那么的招人讨厌，还没有搞清楚为什么，究竟是为什么？那这恐怕就是一个最大的问题哦。再来，他讲到说还要改善外送平台，说要让价格透明。PTT 的网友们就在讲说，这个事情哦，恐怕不归台北市府管的，因为他讲说政府要居中协调，让价格合约透明化，让这个外送制度更加的健全。他就说，那你不应该当这个台北市长，你应该去当劳动部长吧，这个不是台北市长要管的事情哦。所以人家想说，哇，你连法律都不太懂，法治都不太懂吗？再来，他的这个选情哦，有这个选战操盘手讲说，看起来真的有一点不妙啊。他说，照理说大同区应该是陈时中这种绿道出枝的本命区啊，过去民进党只要一跨进大同区的话啊，一定是这个古罗震天哦。可是现在陈时中跨进去的时候都是静悄悄的，他说这个陈时中的选情我也不知道该怎么救才好，所以现在陈时中是不是得要有一些这种放出一些消息说，哎，我有很厉害的人要来帮忙我打选战，比方说林锦昌到底有没有加入陈时中团队啊？那我们听伟汉哥讲法，他是讲说林锦昌讲，我现在人在国外，我从头到尾没有说要帮陈时中啊，可是已经选战坏到得要放风声哦，就陈时中还要对外面讲说，哇，我已经有一个很棒的家教了，就是绿营的两朝文胆林锦昌，他现在在帮我打这场选战。林锦昌说，我没有啊，所以还得要用这样子的哦，师出名门哦，有这样子的一个这种文胆两朝文胆来帮我打这个选战，所以是不是代表选情真的的确很不妙？而且还有很多人是非常担忧的，这群人哪些人啊？就是民进党的市议员候选人啊，他就说这个陈时中啊，恐怕是最典型的母鸡压死小鸡哦，连他这个基本盘的最底层，就是这些民进党的市议员候选人啊，恐怕都会被他给拖累到了。那现在陈时中恐怕自己感觉啊，因为我们看到这一两天他对于镜头，就是对于媒体来讲话的时候，说自己绝对不可能是第三名啊，他觉得自己表现很好啊，应该是坐二望一或者是第一名稳住的吧。但是呢，蒋万安讲说，你可要先问问看打高端的人哦。所以我们今天看到啊，今天特别去捞了一下这三位台北市长候选人的行程，哎，今天不约而同通通都取消了。据说呢，就是要为了11月5号，就是本周末的这个北市
蓝绿白市长候选人的这个选战哦，辩论战哦，所以他们现在全部都取消行程，要来闭关准备。那当然呢，疫情疫苗这些都是陈时中的必考题啊，所以他现在得要闭关，然后赶快来练哦。所以现在就连哦，今天他们这个竞办哦，还特别开了一场记者会，就说哎，高端在内的一些议题啊，先做 Q&A 来做正面对决，等于说先替这一场辩论哦，可能要有先一些暖身的动作，从礼拜一就开始陆陆续续在做这些预备了。那高端的期末考现在恐怕也要牵动到选情哦，到底是会加分还是会减分呢？就要看这个有没有可能拆弹成功了。因为现在目前 EV 的补件哦，人家讲说搞不好会在选前审查过关。哎，那过关之后，高端战士们要骂的话，恐怕是不是就没有话可以讲了？他说可以拆弹，同时还替陈时中哦间接拉票，但恐怕没有那么容易哦。我们看看馆长最近每天的怒火都在累积当中哦，他甚至讲说，谁能够把这个高端解封哦，这些资料我就投给谁。我们来听听看，蔡英文的学历也封存30年吧，现在这个高端你也说要封存吧，到底是什么毛啊？如果你要这样的话，可以啊。现在总统选别人，我们请别人出来公布，因为换总统的时候你就不能封存了嘛。我觉得现在总统很好选啊，只要哪一党人出来，每一个人口径一致。你选我，我就把这个资料都公布。他一定当选，因为换人家换总统，你就不能封了嘛？你封你妈！换一个总统就不能封了嘛？谁敢把高端资料解封，我就投给谁？是不是要我来号召一下？啊，哦，搞不好这个去游行人会很多，又要给你难看嘛。好，所以我们大家可能看到是一个表层上面，哎，高端引起非常多人的不满，就是打完高端之后不能出国，这些高端战士们现在觉得说，你要解封高端，我就支持谁。但是谁会把这一场高端拿出来在选前再炒一番？哎，现在竟然传出阴谋论了，就说现在这个可能是民进党的内斗哦，因为呢，中资已经并购了邱以思啊，那政府没有做这个国安的事前考量，其实这个争议哦，不只是伤陈时中，更伤陈见人，所以现在人家在讲啊，可能是民进党内有意要用高端来堵陈建仁接下来的路。哎，一箭双雕啊，一次杀掉陈时中，再杀掉陈建仁，这个剪影会是谁呢？看起来有点像赖神啊。我们首先问一下郑源哥，目前民进党党内如果是有一些什么争端的话，当然会箭头指到了这个赖清德身上。嗯，前一段时间。民进党在桃园有某个人要出来参选，违纪参选，好像也指到赖清德身上。是是，但我觉得赖清德是冤枉的啦。赖清德现在躲到都没地方躲了，他哪敢去介入这些党内的纷争？为什么？他现在坐在那边安安稳稳的啊，箭不要上到他是最好的策略。除了赖清德真的很笨哦，说还主动去搞这个有的没有。我所认识赖清德没这么笨过啊，所以我判断了他是这搞不好是计中计，哎，故意说哦，这个是有人刻意操作高端。赖清德没这么厉害，我所认识赖清德没这么厉害。那郑源哥怎么看现在目前？应该是这样讲，我跟大家解释哈，就是任何一场选战啊，候选人的因素啊，一定是占一半。哦，你辅选人员再厉害，党再厉害，要超过一半蛮难的啦，哈。那候选人本身呢，包括说候选人对过去自己历史的一个处理的方式，包括他竞选态势所面对的问题的反应方式，还有他这个提出给号召选民的呼吁是什么，这个东西要靠候选人去表现呐。但陈时中，我不否认一点哦，他如果走一个比较专业的路线，一开始就很谈专业的问题，包括对他的高端问题，能够提出一个合理的解释，我想台北市民不至于那么挑剔跟苛刻。就是他对这些问题的反应啊，我不得不说有点太轻佻了一点，以为他还在开那个指挥中心的会议啊，两三家叫记者闭嘴，记者都乖乖闭嘴哦。那个状况不太一样，所以表示说陈时中为这场选战准备不足，这是可以确定的。他完全没有准备，应付到很多场合都胡乱回应哈。至于所谓的1126就要投给12号哈，这个再弄个什么惩罚哦，那个太复杂了哈。那如果国民党玩这个游戏就很简单，1126投6号啊就对了吧，对不对？真的哈。所以他不要去炒这个大家选民认知上会很花力气的东西，现在选民不需要去吸收这种知识。他讲对了一点，叫温暖的市政。但是请问一下，陈时中从开始宣布参选到现在提的市政，
就表示说他的市政规划团队根本都是超级大外行的，不管是马桶也好了，不管是他讲的内湖的交通的阻塞问题，他都没有抓到要点呢。我就很纳闷哦，他的政策的搞帮他搞政策，叫管碧玲，管碧玲是不是高雄吗？对不对哈？哎，好像没有一个在台北市市政很熟悉的人来告诉他台北市政该怎么去规划，所以他老是脱鞋嘛。那脱鞋累积久了以后，他要建立一个市政专业的这种形象就建立不起来。是哦，这是第一个他的难题。第二个，他处理他过去的问题哈，历史问题，不管是高端疫苗的封存问题、价格问题，还有他的所谓的小吃店的问题，现在加上中资的所谓的临床实验的问题。我难得看到有个候选人可以连续犯这么多错误，真难得哦。所以我是觉得，不过我承认他的判断了，他应该是作恶而望不到一哦，这一点望三嘛，不是，大概望不到三。为什么？我个人客观很评估，就你台北市的市议员民进党推出这么多人，那他这些人的总票数怎么算都不会低于55万票，就打个折好不好？那他还有50万左右的选票，那这个是稳坐第二名，这是不是问题的哈？但是望不到一，因为以国民党目前市议员可以得的选票，应该在70万票左右，就打个折给谁？给这个蒋万安好不好？蒋万安拿65万票啊，那剩下黄珊珊就20几万票而已啊。所以我是觉得他的评估还算客观呐哈。当然民进党会放出来说，哎呀，我们跟陈时中跟蒋万安距离很近啊。那我想说，民进党里面有很专业的啦，他自己心里也有数啦。对，现在看起来本周末就是一个决战点了，因为所以我们看到今天这三位这个蓝绿白的台北市长候选人都已经闭关，已经开始在进行相关的准备了。那当然，大家在这一场的辩论上面也会针对这个高端，或者是针对陈时中过去疫情的防疫，在做一些攻防。我们来问一下有志哥的看法。这场辩论值得期待，但是不用太相信。我觉得三个人应该也辩不出什么东西啦。我讲真的，这三个水准并不高。主要真的这三个水准，光看梨泰院跟之前马斯克的回应，你就知道他们三位哈，不管对于市政还有对于敏感度，他们都不够啊。尤其其中陈时中是其中最夸张的，因为你敏感度不够，候选人实力不强，你就必须要给他很强烈的什么 agenda setting。现在不是啊，现在他所有东西全部给人家，他包起来，他现在是被包起来的状况，完全看不到自己也就算了，他也看不到外面，所以他会一直觉得说啊，我表现这么好，啊怎么会呢？你把他回到以前防疫，你还记不记得他几个我们最有印象的画面，就是他还上时尚的周刊，你还记不记得？ GQ， 那个整个出来那一副帅气的模样。你知道这个好像以前那个白雪公主那个魔镜，你知道吗？魔镜，谁是全台北市最棒的候选人啊？然后魔镜就会告诉他，陈时中是你啊，你是全台北市最棒的候选人啊，不信你看 GQ， 不信你看你穿花衬衫到垦丁的模样，你才是最棒的。现在还是一样，这些所有的人还是包着他，这些人就叫魔镜，就是害死陈时中的你们这些魔镜。我同意刚刚郑源哥讲的，有一半候选人自己要负责。我现在讲的是另外一半。你们把自己魔镜这个角色扮演得太淋漓尽致了。陈时中要走出来，一定要把魔镜打碎了。你要走出这舒适圈，因为你在这场里面一定会被问高端。我跟你讲，你避无可避。高端到底大家讨厌在哪里？我跟各位讲，你知不知道礼拜四，10月26号，在阳梅销毁了最后一批高端。你知道吗？最后一批全数销毁，有没有公布？没有。而销毁的那一天前一个晚上，薛瑞元就是他去总部。你们是不是在做考题研究？我明天要把高端全部销毁了，到时候你一定会被人家问这个，那你要准备什么？非常简单嘛，高端第一个你硬上啊，硬上完之后你再排挤 BNT， 排挤完之后10月26号你全部给我销毁。你是杂没三名还是套炸金价拍谁？你这一场游戏到底我跟你玩了什么啊？就像网友常常讲的，我到底看了什么？从你坚持到那样，花了500万计，一计1000块钱，花了几十亿，然后到上个礼拜四全部没了。你告诉我啊，你解释给我听嘛，你到底要你要辩论里面解释什么？你的魔镜还是包着你嘛？我们高端对台湾有贡献啊，要不是怎么样一大堆。我跟你讲，我有一个朋友开诊所的哈。昨天他说有三个年轻人去那边补打，边补打的时候，嘴巴在念什么，你知道吗 ？TMD，
TMD 这个不要我念出来，这馆长适合馆长念的。TMD 年轻人呢，那主那 TMD TMD， 你知道那个仇恨值就这样来的。我跟你讲，你十一月五号没有把高端解决，问题是来了哈。嗯，有可能十一月五号前解决吗？难哦。唯一的方法就是道歉嘛。嗯嗯。拍谁？很犀利，都高端，我们真的错误一场。你现在还跟我吵 EUA， 未来还有第二波的希望。你是在延续你的政治生命嘛？你那个魔镜还是在嘛？回来我最后讲哦，林锦昌有没有在这个陈时中团队里面？你觉得重要吗？叫去郑源哥跟军一哥比我更清楚，林锦昌的角色是什么？他不是出谋策划的，好不好？他是粮草背后的资源、部队的调整，那是林锦昌，他不在场都没关系。这些人的话能听，什么都能吃。好，那好，那我们来问一下俊逸哥，因为其实馆长的最近的发言哦，是不是也代表说民进党一些基本盘的一些对于可能现在目前防疫或是高端的那样子的愤怒情绪已经遮盖不下去了？馆长当然是可能是最后一根稻草了，会压垮我们的这个选情。不是说他的影响力很大，而是他的角色本来是非常挺民进党，那现在对了这个事情，他非常的不满，所以这个实在是很麻烦。那我之前公开一直都在批评一些防疫的一些政策了，但是从今天开始我要帮陈时中至少这个选举看看还没有机会救回来。那怎么帮呢？怎么帮呢？现在去一拉一票两票已经不会当选了。现在必须要翻转。我们常在选举的时候说啊，我们要翻转台北，我们要什么轴线翻转，我们要翻转什么？要翻转，翻转什么？翻转陈时中的社会印象。社会印象。那这个社会印象因为他有几个社会印象是。这个叫人设了哈，我说我们帮他设，不是他自己设，就是说他在这个部长任内，在指挥官任内，确实是比较强势啊。那这个强势现在要转回来，他是有温度的，痛哪里跟我讲，我要温暖，不要戳他一刀。那是他自己讲的嘛，他要转回来，这个转回来啊，要花很多的这个。敬了，而且爱火人干妈公你是真心诚意的。这二十六天来当美户，有的时候两天就够了。哦，真的吗？两天就可以变成暖男。所以这个必须要他好好去。陈慧鸿不是翻了吗？他好好去思考一下怎么样翻转。因为你如果不翻转你靠谁去准备粮草，谁去帮你做地面战啊？去拉一些票，已经来不及了。来不及。那最快的翻转方式就是十一月五号。所以有志是说啊，这个大概没有什么好看的，没有什么好期待的，因为水准不高嘛。我倒是觉得他是十一月五号如果没有翻转就没有机会了。对。那十一月五号如何翻转，就是大家现在心中的疑问在那边必须要得到一个答案，一个解释。比如说你为什么要封存，或许不是解封，你既然决定封存了，但是你不是说我现在宣布解封那更惨了，那代表说你左支右绌嘛，怎么做都不对嘛。但是你要去给一个理由为什么要封存。那高端为什么要给他那么快的一个授权，那被批评说这个程序有瑕疵了怎么样，为什么要这样做，就是在那一天讲清楚给大家，就是要讲清楚为什么。因为他的主要的社会的支持的力量就是来自于防疫嘛。如果今天他不是一个指挥官的话，怎么又被推到台北市来选这个市长呢？对不对？他就是要靠他防疫的这个累积出来的社会能量来打这个台北市的市长嘛。那你不能在这个地方输掉啊，这个地方你如果输的话，你还有哪个地方会赢啊？你没有地方可以赢啦。是，你最有可能赢的地方都输了，那还有什么地方？就赢什么民进党的基本盘？民进党基本盘是要看人家有没有分裂掉啊。如果没有分裂，你细脚趴你别讲屌，别屌脑啦。对不对啊？这个都不是你民进党可以自己控制的啊。会不会弃保？现在我们也很担心啊。弃保绝不会轮到说保陈时中啊。
就是说他们踢掉谁啊？那个保我陈时中，这个不是，已经不是你玩的局了啊！弃保不是，最好不要弃保，或许还有点机会了。但是这个不是你可以控制的，啊，你唯一可以控制就是翻转社会印象。11月5号就是一个决战。好，所以如果那天转不过来的话，陈时中可能就要拜拜了。我们先休息一下，广州马上回来。